当地时间3月9日19时，一架中国包机从伊朗德黑兰起飞，经过7小时的漫长航行，于北京时间3月10日6时40分平安降落长沙。机上接回来的百余位滞留在伊朗的同胞，随后被安排入住长沙的定点酒店，接受为期14天的隔离观察。受新冠肺炎疫情影响，目前伊朗至中国的商业航线已停飞，为此中国组织包机飞往伊朗，将无法回国的同胞接回中国。28岁的广东小伙刘威龙就是其中之一，此行他用视频记录下了这一段温情回家路。刘威龙是一名旅游博主，在春节前去到伊朗旅行拍摄游记，原本计划在伊朗停留2个月的他，由于遇上疫情爆发不得不提前离开，并预定了绕境第三国回国的机票，但临行前刘威龙却收到邮件，他要搭乘的航班已经取消。正当他一筹莫展时，中国驻伊朗大使馆传出消息，将有包机专门接他们回国。当地时间3月9日，刘威龙拖着行李来到机场，通过严格的防疫检查后，终于踏上回家的旅程。就从我自己吧，踏上了这个南航那个机子的那一刻呢，就感觉是真的是回到家了。因为因为每一处的工作人员他都会给你很细致的照顾，然后呢上了机之后他们会跟你说欢迎回家，然后他们是说的普通话，然后会跟你就是嘘寒问暖的，你就感觉真的是从那一刻开始你就已经踏上了祖国的这个土地了，就即使那个包机还在隔黑蓝。刘威龙说，到了长沙后，环境优雅的隔离观察酒店，早已准备俱全的生活用品，根据个人喜好提供的不同餐食，以及每天上门的医疗服务，让他在感动之余深深体会到祖国强大的力量。更加幸运的是，一同回来的百余位同胞目前身体状况都十分良好。其实经过这一次旅行，真的能体会到祖国的强大，我们不管身在何处，祖国都能够把我们带回家，这真的是不是一句空话，是祖国强大的力量才能够有这样子的能力做得到的。